大家好，我是席英子，今天做西红柿。一块亚克力板，丙烯画底色，绿色的软陶泥做树枝，凹造型，做叶子，瓜子形状，刻刀压出外轮廓。小圆球球，做西红柿，抹刀稍微压个形状，做一个普罗旺斯的西红柿，做它的细细长长尖尖的小叶子，做出它的茎，放一个绿色的西红柿，需要很多个叶子。画面要好看，小花少不了。色粉上色，给叶子上一点黄色。美甲拉线笔画叶脉，这一步最繁琐，最不用动脑了。西红柿上个色，这是画完的样子。要想牢固，地胶少不了。照灯，完工啦！一颗普罗旺斯西红柿，大家都去种西红柿吧！感谢大家观看，喜欢就点个赞，给个关注呗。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席英子，今天做一个回忆里的丝瓜小院冰箱贴。一块亚克力板，石英砂加丙烯铺平，先做迷你小叶子，一个瓜子形状，刻刀压出它的外轮廓，画出叶脉，完成。再做一个丝瓜。丝瓜的蒂过渡均匀，做丝瓜底部的小花，抹刀过渡均匀，复刻大大小小多个烧制。接下来画底色，各种颜色随意晕染，画一点老家破旧的砖墙。隐隐约约，虚虚实实。接下来就画藤蔓了。由于底板疙里疙瘩的，这边可以耐心一点，慢慢画。藤蔓给它随意的生长，挤一点白乳胶。把烧好变硬的丝瓜叶子、小花都固定一下，这里就让它随便的长吧。
用丙烯给它上色画细节，画出叶脉。墙角呢，再画一只吃大米的母鸡。母鸡一画就有小时候的感觉了。再用绿色给它随意的晕染一点草丛，最后滴胶封层，照紫外线灯，完工啦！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就点个赞，给个关注呗。大家好呀，我是席英子，今天做豆角。一块亚克力板，石英砂加丙烯，一块嫩绿色的软陶泥，搓成细细长长的形状。抹刀在正中间画一条线，做豆角的筋。用刻刀给它压出纹理。可以深深浅浅的不规则，用硅胶笔压2个深一点的坑，这样中间鼓起来，感觉像里面有豆子。中间的筋再描一下，棕色的软陶泥刻画豆角的底部，复刻很多条豆角，给它一层一层摞起来。这样就得到了一把豆角。再给它做一个橡皮筋，把这把豆角给它套住。北方的朋友今晚吃豆角焖面，色粉上色，深的地方加深，再上一点点黄色，完工啦！喜欢豆角焖面的朋友就点个赞，给个关注呗。嘿，我是席英子，今天做茄子圆冰箱贴。这是一个长18厘米、宽4厘米的亚克力板，抹上石英砂加丙烯晒干，丙烯颜料画出底色，再画一些枝干和叶子。这次亚克力比较薄，不能进烤箱，单独的用软陶捏出茄子和许多叶子。茄子是个水滴形，做出茄子地，做茄子的叶子，画出叶脉，复刻很多大大小小的茄子和叶子，用色粉给它们上色。上完色呢，就可以给它进烤箱烧制了。这时呢，茄子已经烧硬了，抹上一点白乳胶给它固定位置。
美甲拉线笔画细节，画出叶脉，增加点氛围，涂上滴胶以后照灯，完工啦！右下角又添了一只母鸡和小鸡，越来越像姥姥家的小菜园了。这个背面呢是贴了一块瓷片，这样就可以吸到任何地方啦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就点个赞，给个关注呗。大家好，我是席英子。今天做丝瓜，6厘米亚克力板石英砂加丙烯，铺平。先做丝瓜的叶子，一个大瓜子形状，再用刻刀刻出它的轮廓。刻画出叶脉，玩棒修整一下。接下来搓藤蔓，细细长长，弯弯曲曲。复刻很多个叶子。主角闪亮登场，一边粗一点，一边细一点，底部捏圆润，不能太尖。瓜身和瓜蒂过渡均匀，卷起来的须，越卷越好看。画面要好看，小花少不了。瓜长大了，花就败了。做好以后呢，就可以色粉上色了。烧制完成后，丙烯画出丝瓜的纹理。美甲拉线笔画细节，让画面更丰富。涂上滴胶照灯，完工了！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有问题可以评论区互动哦。喜欢就点个赞，给个关注呗。中秋幼儿园，灯笼挂满天，一家人团聚，喜乐到明年。灯笼制作过程来了：一块亚克力，石英砂加丙烯，中黄柠檬黄打底，淡淡的蓝色加水晕开，画出模糊的灯笼做背景。背景可以随意的画。接下来做立体部分了，白色软陶泥搓个圆柱形，用铁丝当线给它连接起来。这里是稍微烧制了一点，软陶没有烧到很硬。刻刀刻出灯笼的6个面。面与面的棱角要保留好，给它刻一个弧度，过渡均匀。的上下底端用棕色的软陶泥压扁，
再戳个小洞。用柠檬黄的色粉给它铺第一层，再用中黄给它过渡一下，大红色铺第三层，软桃烧至变硬后，用美甲拉线笔画细节。棱角处用大红色勾勒一下，再用白色让灯笼的棱角更明显。但灯笼感觉有点多余，给它抠掉。再次烧制后，再均匀地撒上白色丙烯，营造一点氛围感。怎么看着像挂了一串串的香肠？这样看还可以。祝大家中秋快乐！